昨天晚上我在吃晚饭的时候，一位网友突然给我打电话，他说他的油具链轮坏了，然后他把这个离合器拆掉了。拆掉之后呢，这个离合器就已经散架了。他在家里面搞了半天啊，这个离合器装不起来啊。他问我这离合器装的时候有什么技巧没有啊？为什么他装了那么久都装不上去？因为这个离合器我们拆掉之后呢，是3块组成的。我们看一下，这边是3块底片啊。这个东西拆的时候呢，很容易散架，它不是一个整体啊，就是散的，然后就靠这个弹簧把它给张紧了。那其实像这种问题啊，对于我们维修的来讲，其实就是个小问题，但是我不知道这个问题对于大多数的普通人来讲有这么难啊。然后今天我给大家道个歉，因为我之前没有讲过这个问题，所以说呢，我今天特意来拍这个视频给大家讲一下，我们装这个离合器的时候啊，在拼装的时候有什么技巧啊？就是我把自己平时用的方法，今天呢跟大家交流一下啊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把这个离合器给它拆掉。好了，这个离合器呢已经拆掉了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个离合器现在已经是散架了，已经散架了。那我们再更换这个链轮啊，就是这个链轮，大家看一下啊，像这种链轮呢，一般磨损了就是需要更换的。这台机子的话，这个链轮也是需要更换的。我们在拆的时候就很容易把这个给拆散架，因为有些朋友的话，因为不是经常拆，所以说他容易把这个东西给拆散了。那这个装起来的时候呢，对于很多朋友来讲啊，这个很难装。那我个人觉得，其实装这个还是蛮简单的。那有什么技巧呢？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到底应该如何装啊。现在我跟大家说一下，我平时是用什么办法来组装这个东西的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应该如何组装这个离合器。那首先我们找到其中的一块离合块啊，然后把这个弹簧交接的这个地方卡到槽里面去，大家看一下，看清楚啊！先卡进去第一块，然后接下来再找另外一块装上去，第3块啊，这样我们卡到一半，然后把它翻过来，放在地上放平啊，一定要放平。然后呢，用脚踩住啊，用脚踩住，把这个看清楚啊，这样用脚踩住，然后用螺丝刀从这个地方插进去啊，这样就进去了，清楚了吧？然后我们再来装这个东西啊，这个东西把它卡在里面去啊，先卡一个地方，大家看清楚，这样卡。这样，这样就搞定了啊！新链轮啊，新链轮，旧的对比一下。
啊，这样就已经搞定了啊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大家学会了没有？本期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